測試下功能。開始拆機。裏面乾乾淨淨，打底板上面貼片螺絲。拆螢幕落來，打尾插上面的螺絲。拆下震動馬達，取卡托，繼續打尾插排線螺絲，拆下響鈴，拆下卡槽排線。用酒精拆下電池，清理電池膠。拆下尾插排線，尾插排線係好多功能，信號、麥克風、鈴聲、震動都喺入面。清理魚膠，擦乾淨，擦乾淨，裝上尾插排線。打上螺絲，裝上響鈴，裝上震動排線。裝上信號天線，裝上卡槽。
拆下聽筒排線，打下螢幕螺絲，拆下聽筒排線，加滴酒精，用機器讀取舊螢幕資料，新螢幕寫入數據，寫入就有原色調功能，打上螢幕螺絲，裝上聽筒排線及螺絲，新電池係3500毫安，比原來電池高400毫安。因為 SS 以上的幾型電池加埋換咗電池池係沒健康度功能，擦乾淨裝上電池。清理乾淨舊螢幕屏膠，上防水膠，清理前鏡頭灰塵，清理乾淨污漬，裝上螢幕。裝上貼片，打上螺絲，裝上螢幕，打上尾插螺絲，清理乾淨喇叭口灰塵，如果你鍾意睇我的視頻，可以關注一下我。清理乾淨灰塵，貼上保護膜，清理乾淨，維修完成。